你什么意思？谭姐，你可真逗，这衣裳已经穿在我身上了，您是白长了一对眼珠子，看不见呢。还是回头好好照照镜子吧，还在台上搔首弄姿的，也不嫌寒碜。哼，柳媚寒，你就算穿上这身衣服，也唱不出一句像样的戏。不是凭关系，在团里端茶倒水都轮不上你。你好，我脱，我脱给你还不行吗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再给我做身新的！你给我捡起来！你干什么，老太婆？你给我捡起来！别以为这次你还能登上这个舞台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这次排练没你什么事儿，我才是女主角。别人看你可怜不告诉你，大家都知道，就只有你还对着满脸褶子画眉。老公进去了，就画了勾引别的男人，你还真不要脸！你干什么的？看什么看？啊？活都干完了，你也不要得寸进尺，练功去。你跟我说句实话，团里到底什么意思？是不准备让我演了吗？怎么会呢？现在团里的年轻人还不成熟，全靠你们这些老演员传帮带，你不排，他怎么演出啊？所以，这次的主角是小刘。观众嫌我老了。你们要换角了？你怎么能这么想呢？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是咱们京剧团的金字招牌。不过呀，现在咱们团里有一家赞助商，除了冠名权，团里还给了他们一点小权利。我们也要多听听观众的意见，提点小要求，合理的，哎，这也没什么错嘛，是不是？哎，上哪儿去？哎。哎，怎么了？哭了？啊，没什么。今天团里排新戏，创作上有点分歧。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团里人说话让你委屈了？真没事儿，回家吧。我就是想知道他们给了多少钱，您告诉我，绝对不会瞎嚷嚷。你知道小慧天天在家里头那样，我是真看不过去了。那边给了10万赞助费。10万？嗯。哦，算了吧，就这一出，啊，以后有的是机会，你就当给我个面子，咱们互相体谅一下。只要小慧她自己愿意，随时回来拍戏。至于能不能上台，刘团长，你那所谓的理解支持的话就不用老挂在嘴边了。我谭小慧这些年对团里做出的贡献又何止区区这10万块钱，我谭小慧问心无愧，倒是团里对不起我们这些人。哎，小慧，你这么说可就太冤枉我了，这10万块钱又没装到我的口袋里，再说我这也是为了发展剧团着想嘛。国强，我们走吧，不必再多说了。你老看着我干嘛？我在想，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猜的。顾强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没帮上什么忙。如果以后有什么事儿的话，你别老憋在心里头，你就说出来。反正我现在心里边好受多了。我也想明白了，舞台是我生命的一部分，但不是全部。我的生命里。还有你们，你们不会嫌我老。你是老，老怕什么呀？是吧？好不容易才老了，要珍惜啊。不，这个刘团呢，他是在商言商，他忘了姜还是老的辣。开玩笑，状元梅里头没我们小慧，那等于是炖一锅排骨汤忘了放排骨了，还有什么味儿呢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安慰人？好了，今天就说这么多了。把奖的回去好好想一想，琢磨琢磨啊！哎，你别玩手机了，晚上回去别老看电脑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散会。
您是刘团长吧？哟，您是？我是谭小慧的忠实观众，啊。哦，按现在的说法叫粉丝。啊，您请坐，请坐。听说你们在拍《霸王别姬》，本来应该谭小慧来演那个女主角，可是把她给换了，换了年轻演员了。你们这不是胡来吗？雨涵，这口气还不小。你是谁呀？凭什么到我这儿来指手画脚啊？我就跟你直说了吧。你看，能不能让谭小慧再回来演这个角色？这个谭小慧还真有本事。前些日子，让她丈夫李国强来闹，今天又是你。哎，请问你是谭小慧什么人呢？凭什么干涉我们剧团的内部工作？我是她丈夫的朋友。刘团长，谭小慧是演这个角色的最合适的人选，就因为年轻演员拿出点钱来，给了点赞助，你们就把她给换了。这是你们艺术团体应该做的事吗？这不是胡闹吗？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让什么演员上台是我们团内部的事。你的意思是这事儿没商量吗？没商量，抱歉。你这是干嘛的？你刚才不是说没商量吗？哎呦，有商量有商量，还不是我说了算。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呀，我这个剧团啊确实有困难。你要是真给我们赞助，一切都好商量。刘团长，看来你是个明白人啊。你看什么时候让谭小慧回来排练演出啊？我马上复排谭小慧的戏。刘团长，嗯，我想包一场谭小慧演的《霸王别姬》。包场？对。这是定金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立刻通知谭小慧，让她马上到团里排练。是吧？好。刘团长。哎呦，小慧，你可来了，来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坐坐。哎哎，小叶，快快快，把谭老师的戏服拿来啊，快点啊，坐坐坐。不是说了让小刘演吗？怎么又决定让我上了呢？哎，你别看那些年轻人仗着有人捧，你谭小慧可是我们团的台柱子。今天这场戏是你的粉丝包的场，你今儿要是不上台啊，我怕你的粉丝就把这剧场圈子拆了都。粉丝。